いただきます。Morris， 这是你的。我现在想跟大家做一个关于 Blue Apron 和 HelloFresh 的开箱测评，以及我使用了他们两家的服务以后的我的一个对比和感受。那第一个呢，我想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他们根据你的食谱，然后给你配送新鲜食材的这样子的两家公司。他们的网站上面 sign up 了以后，就可以有3个 plan 可以选。如果你是素食者，你就直接点进他们的 vegetarian plan。还有如果是你的家人比较多的话，你可以选 family plan。对我来说，我就当时点了一个3种菜，所以2个网站上面我都选的是2人份的3种不同的菜。它的价格呢，如果在不使用 coupon 的情况下 ，Blue Apron 要稍微贵一点，是59.9刀 ，HelloFresh 是54.9刀左右。首先，他们配送的食材都是非常健康营养的，它的蔬菜都是那种有机的，就他们有自己的农场。他们的肉呢，都是比如说牛肉是那种 grass fed 吃草长大的，反正就是比较健康的那种。所以我觉得就是如果非常注重饮食健康啊，或者是在健身的小伙伴都可以尝试一下，因为他们可选择的食谱里面都是大概卡路里在500到800卡，而且他们的食谱都是那种营养均衡的，所以就是在不保证你摄入过多卡路里的情况下，你又能达到一个营养的补充。我们就来看一下 Blue Apron 的一个开箱视频吧。Blue Apron 的开箱，这是我人生第一次买 Blue Apron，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东西呢？它的箱子很好看哎，上面都有写他们的 cookie。Yes， 我买了一个1周的量，大概是2人份，然后一共是做3道菜。这是我选的食谱，一个是鸡肉，一个是 spicy beef 牛肉，还有一个是 三文鱼，所以就是鸡牛和三文鱼，鸡牛鱼 OK。然后它里面是这个样子的，这里有一个用这样子颜色的袋子包起来，哇 OK， 里面是这样子的一袋一袋的，好可爱。里面是这样子小的分装袋，然后这一袋它上面有写是 spicy beef 的一些调料包。然后这一份呢是 Simon 的调料包，哦，好可爱！它都是这样子很小一个一个的包装给你包好的，里面有枣子、蒜，还有一小瓶酱油。然后这一袋呢是 chicken 的包装调味包，里面都是这样子的，一小瓶的都分装好，有一小块姜，还有蒜，都是包好的。然后这个是散装的一个南瓜，这有一小袋米，有一小包这个叫甘蓝吧，有一小包，一包葱，2根胡萝卜。这一袋应该是那个面，这有一袋白米饭，1根南瓜。它里面有这样子的一个冰袋，这冰袋，所以所有的食物现在摸上去都是冷的，就感觉很新鲜。这一包是肉，这一包是它的 Simon， 这一包是鸡肉。OK， 好 ，Morris ，Morris 把我的南瓜已经吃掉了，这只狗好讨厌，你知道吗？气死我了。Morris 刚刚把我刚刚拆箱的食物已经吃掉了，那没办法，今天晚上只能做有带南瓜的这个食材了。OK， 就是这个三文鱼和这个 spicy beef 里面都需要这个都有南瓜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就吃 spicy beef 好了。它的上面有非常详细的烹饪过程，然后它会跟你说，煮的时间大概是15分钟到25分钟，然后翻过来这就是一步一步的这个步骤，然后我们就跟着这个步骤来做。我到时候记一个时，看一下是不是15分钟之内可以完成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就开始做饭喽。看一个 HelloFresh 的开箱，重死了！哎呀 ，Morris 收到了 HelloFresh 的包裹，给大家开个箱。开箱
Blue Apron 一样，有一个这样子的锡纸，很厚的这个锡纸包着。哇，好香啊！你也闻到了对不对？里面有3包东西，它是用这种牛皮纸袋装的。天呐，又想吃我的东西！哇，都有点露出来了，因为我是上午收到的，然后我下午下班回来以后，都快应该都有点化掉了。OK， 它里面跟那个 Blue Apron 一样，有这样子2个这样子很大的冰袋，所以现在食物摸上去都是冰冰的。这3个应该是肉，它肉是用这样子的塑料袋包起来的。这是 beef， 一个 pork， 一个 chicken， 3种不同的肉。你别吃我的肉！那这一袋子里的应该就是他们的蔬菜和酱料。那今天就吃 pork 吧。它打开是这样子的，也是分袋装好的1包豆角，一个这个调料，这个应该是 rosemary 这种香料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些小土豆，这个酱，这个 fig 无花果的酱，这样子包装的一些酱料。OK， 所以说他们家寄来的就是这样子，一个菜就是有分包一个袋，就是会比较好找一点。如果说就是你今天要做鸡的话，那我就只用开这一个包装，然后 Blue Apron 的话就是散开来的。OK， 那现在我们去做一个今天的晚饭吧。那成品是这个样子的，这是他们家的这个食谱，然后 preparation time 是10分钟 ，total time 是30分钟，然后这边就是 step by step 的一个具体的方法。OK， 那我们就去做饭吧。好好啦。完了开箱，然后大概看到了就是根据他们的食谱做出来的菜，你大概应该已经对这2个公司有了一个基本的了解了。那根据我自己的情况来说呢，我可能是比较喜欢 HelloFresh 一点，因为我觉得它的包装更人性化一点，它是把一道菜然后包在一个分袋的包装袋里，所以我觉得可能就找菜上面，比如说我今天想做一个鸡肉，我在 HelloFresh 的话，我就可以直接把那个鸡肉拿出来，然后就做了。Blue Apron 的话呢，还要就是去找哪一袋菜是做这个鸡肉的，所以就相对来说比较麻烦一点。我觉得其实如果我自己去逛超市，然后自己在家里做饭的话，每顿可能吃下来大概只需要2-3刀，但是使用他们的服务，就在用了 coupon 的情况下，还是得5-6刀左右，其实是有一点点贵的。那还有一点就是他们的那个分量真的是很少，然后我第2天上班一般都是要带前一天晚上做的晚餐当午餐的嘛，那其实他们给你的那个1人份的分量就完全不够，就真的就是一顿就能吃完，所以就是从它的性价比来说，我觉得稍微还是有一点点不合算的。所以呢，总的来说，我觉得我自己尝试过了这一次服务以后，我就已经 unsubscribe 了它的这个 plan， 就是我没有再继续订，因为如果你是 sign up 了它的账户，它会 assume 你每周都可以收到，比如说我点的是2人份的3道不同的菜，它是每周你都可以在它的网站上面选不同菜，然后它给你寄送过来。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视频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一个赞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，拜拜。